不仅是在我国，在韩国，电动代步工具的充电电池爆炸起火事故也时有发生，对消防工作形成了挑战。记者走访了韩国中西部的中青南道牙山市，这里拥有较为先进的消防设备。牙山市消防局去年开始重点关注电动代步工具的起火事故，尤其是电动滑板车锂电池爆炸起火事故。这里消防员训练科目众多，在每天的交接班例会上，消防员还会反复确认预防措施和具体的灭火方式。去年韩国发生近40起规模较大的电动滑板车起火事故，与前一年相比增长近3倍，而且截止到今年9月，事故数量已经超过了去年全年。除了电动滑板车，电动自行车也因灵巧、便捷等特点在韩国持续热销，充电安全等问题不断凸显。为减少事故，韩国消防部门共选定了427处代理销售电动滑板车和电动自行车的商家，为他们提供消防安全检查、火灾感知器设置指导等。同时，韩国也在研究和优化能够防止过度充电的电池管理系统。针对冬季火灾风险上升的情况，韩国消防厅还向独居老人等弱势群体提供家用消防设备，举办安全用电活动等。韩国消防部门表示，目前韩国的消防员人力并不充足，平均每名消防员需要负责大约900名市民的消防安全，因此韩国全民学习消防知识十分必要。